现在要为各位介绍这颗星是巨门星，哈，麻烦各位将教材打开到巨门星的地方。巨门星哈属阴水，哈，阴水就是癸水，哈，化忌为暗，在宿子主是非，哈。这颗星，哈，各位哈学员，之前如果都是有涉猎过的人呢，啊，都很清楚，这颗星呢，在整个星耀的主星的星耀的那个定位呢，通常呢都给他一个不好的哦，不好的那种评价，哦，这一颗星是是非之星。那我们今天要来看这个巨门的时候呢，我们要去看它好的一面跟坏的一面在哪里，哦，巨门星呢，它的几个特色，哦，它属阴水，哦，化气为暗，那就是暗的水，哦，在宿主是非，哦，就是明辨是非，或者是说。会有的那种争议，哦，这个是两个方面，哦，一个是我为是非，一个是我明辨是非。好，他在天上呢是一个主管是非之神，哦，我们按照这样的一个星意的时候呢来看，来研究，哦，来研究看他说，哎，这一颗星的一个主要属性是什么？研究星，好，哦，暗星，为什么是研究星？为什么是暗星？哦，都其实都是由它的化气为暗跟主是非而来的。好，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是非，哦，我们先来解释这个是非，哦，这个是非把它解释清楚的时候，可能各位就会对巨门更加一步的了解。好，所谓的是非，哦，我们一般的感觉就好像，哦，这辆车是是非车嘛，哦，这辆车的人，哦，搞了是非，还是说较容易有是非，哦，这是一个面向，对不对？对。但是我们看他的是非的由来，他是主管是非之神啊。好，就好像现在的环境一样，哦，他是上天主管是非之神，在这个斗数演义里面，哦，就好，如果以现在的环境来讲的话，现在的环境里面主管是非的地方在哪里？就是在法院。什么人有是非呢？就要到法院去定验，哦，就要到法院去定验，哦，那法院裁定下来的谁是谁非，哦，自有判决嘛，哦，他其实巨门星就是有在天上主管是非之神，就是有这样的一个味道啊，但是我们要看它是非的那个作用。第一个，它是一个研究星，是非呢，它的特性就是说，我一定要把是非搞清楚，我要明辨是非。我是非呢，又有一种所谓追根究底，我一定要追到最后，让事情很清楚，让是非很清楚，谁是谁非一定要清楚。所以巨门星呢，它本身就有一个研究的心很强。哦，他研究心很强，他一定要怎么样？一定要了解到最后，了解到最后呢，谁是谁非要有一个定验，这个就是巨门星的一个主要特色。哦，那化气为暗的时候呢？化气为暗的时候呢？因为它是一个暗星，它暗星有一个暗星的作用。哦，它暗星有一个暗星的作用，暗星第一个作用，哦，就好像他是站在一个暗处的人，往明处去看，往明处去看的时候呢，哦，由暗往明看的时候呢？什么事情都会看得很清楚，它跟太阳星不太一样。太阳星是由明处往明处看，什么事情？太阳星看事情很清楚的时候呢，是因为它本身是明亮的，哦，对什么事情都很清晰，哦，都很清晰。在思路上是属于，哦，本身我就会明亮，就是明亮知道的。那巨门星呢，对事情很清楚的清楚角度呢，是好像由暗处往明处看，我由暗处往明处看，看得特别的清楚，哦，所以呢，巨门星这颗星你。按照此演绎，你就会知道这一个人是一个很聪明的人，哦，然后呢，研究性非常强，喜欢追究是非，哦，一定要把这个是非呢，它代表一个最后的一个结果。巨门的一个特色，它是在主口，好胜斗志强，所以巨门星的人呢，哦，他又是主是非，又是研究星，哦，然后呢，这样的一个人的一个特性呢，什么事情都喜欢追根究底，一定要有一个结果出来，哦，我不喜欢含含糊糊不清不楚。哦，我一定要事情都要清楚明了。哦，我喜欢呢，我喜欢最后的答案出来。所以巨门的人呢，很适合做什么？哦，巨门的人呢，很适合走法律路线，因为他是一个主管是非之神。哦，他口才好，善争辩。哦，然后呢，斗志强。哦，然后呢，他如果去从事哦明是非的工作的时候呢，刚好就是符合他的心性。所以巨门星呢，在整个我们哦，在整个那个一个人从事的那个工作的时候呢。哦，是有利于往法界发展，哦，
最典型代表的人物呢，就是我们的前总统陈水扁。哦，陈水扁先生呢，他的整个特质哈，在整个剧本的表达里面表达的非常的强。哦，我们来看陈水扁够不够聪明？他够聪明。哦，他那个研究心很强，他研究心非常的强。哦，然后呢，因为口才犀利嘛，哦，然后呢，善于争辩。哦，他这个争辩不是他本意啊，这个就是说，我说有其心呢，就会有其个性。所以呢，他有时候在不自觉当中呢，哦，就是会有上争斗去得罪到人，哦，然后他的意志力非常强，他一路从政的过程里面呢，他的斗志会非常强，所以呢，他这个斗志非常强，哦，主口好胜，哦，然后呢，主是非呢，研究心呢，这些特质在陈水扁身上都看得很清楚，所以这个人一定会有优点，人一定会有缺点，哦，这颗星表现在哪边属优点，表现在哪边属缺点，哦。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巨门星的一个特色。那巨门星化气为暗，因为人你们要知道，人一生当中有这样的特质的时候呢，他会去经历练嘛，所以你要知道说，他青年期巨门在青年期少年得志的时候，或者是年轻力盛的时候，跟中年期跟老年期都会有一些不一样，但是你要因为他的社会历练不一样的时候，他也会跟着提升，但是他基本上会有按照这样的一个特质去演绎，去演绎。巨门的化气为暗，哦，化气为暗的作用呢，其实哦，它是一颗暗星嘛，哦，它是一颗暗星。这颗暗星的作用呢，因为它善争辩、研究心强，又是怎么样？又是是非星。这个时候呢，哦，这个暗星的最主要一个作用就是遮蔽别人之光。很多我们在学习斗数的时候呢，巨门星的一个化气为暗，哈，通常在整个人的行为个性上，比较有时候在诠释的比较不是那么清楚。那我现在跟各位啊，在这个化气为暗的作用呢，讲清楚一点。因为这颗星是一个口才星，哦，是一个善争辩的星，甚至斗志很强的星，是非星。所以呢，这颗星在表现的时候，它的这个化气为暗的一个作用呢，叫做会去遮蔽别人之光。会去遮蔽别人之光，就也就是说，别人在表现的时候呢，哦，他会用他的整个斗志强，用他的善口才辩解，用他的这样一种善争辩，哦，主是非的这种个性呢，会去把人的表现出来的光明面呢，把它压掉。他简单讲就是讲，我一定要正人，把人的光都暗，把人光都暗掉的，哦，遮蔽别人之光。别人已经在发光发亮的时候呢，我都会有那个习性，哦，本性就是想要赢过他。很讲白一点，就是竞争力很强。但是呢，这个就是暗星的作用，他不自知的就会遮蔽别人之光。遮蔽别人之光有这种特性，所以呢，怎么样？巨门星呢，哦，在人与人相处的时候，就会有这种现象，哦，他不自知的现象，爱干修宅，哦，尤其是年轻时代的巨门，哦，因为还没有受过社会的一些，还没有受过一些什么呀，一些行为，一些社会历练嘛，哦，还没有受到一些社会的，哦，那一种被无形压迫，没有经历过这些的人，就会很清楚的把巨门先表达出来，那种特性表达出来，哦，学生时代，哦，刚出社会的那一种青年时期呢，这种巨门型的特质也很强，哦，做爱干修宅。人咧讲啥吼，你咧讲啥，伊一定讲较必要的。哦，你若咧讲啥物道理，伊一定我都搁搬一个道理甲你出来讲。啊，你今仔日有一件事情有疑问的时候呢，他一定会追根究底。哦，所以说这个时候呢，哦，这一种特质的时候呢，在做研究精神很好，求学这种特质的时候，在求学问的时候很好。但是如果放在与人相处的时候呢，通常都比较容易出问题。所以巨门星呢，就有一个不利六亲，进入到人的方位呢，都是属于比较容易怎么样？容易哈，这个叫做口。巨门星跟武曲的不一样，巨门武曲的是属于财的嘛，所以呢，只要进入到六星宫位有财的对立的时候呢，它会有那种属金的那种刑克。那巨门很清楚，它今天进入到人事宫位的时候，就是代表人与人之间，哦，因为修正，哦，因为官僚，它容易有，哦，比较容易有一些示威，哦，这个就是一种巨门星。在人，哦，不利到人的这个部分的时候，就会有这种现象，哦，好，巨门星如果不谈人的时候，哦，进入人事宫位谈不好啊，哦，因为他这种现象鲜明的时候，一定会有争斗嘛。那如果进入到其他的宫位，可能就会，哦，进入到在谈其他的事情的时候，巨门星，哦，你要看他怎么去表现，就不能说不好。比如说我们巨门在谈财，巨门星是一个口才之星嘛，好，哦，斗志很强的星，它是一颗研究星，那在谈金钱的时候呢，哦，可能他适合怎么样？他适合研究得财啊，他适合以口为业来得财啊。哦，像陈水扁先生呢，
从事的律师行业的时候呢，就是怎么样以口为业嘛，哦，以研究为业嘛，哦，这个就很清楚。那巨门主事会呢，走法界，所以巨门星在走法界的时候，很多巨门星的人都成就在法界，很多相当的多。巨门星哈，就比较不适合做生意了啦。做生意哈，因为老计较做生意一定开始亏啦。哦，就算你赢得了一时哈，很难赢得了恒远呐。哦，那当然，当法界不一样啦，是就是灰就灰了嘛，终究判决下来谁赢就是对的。哦，就是谁赢了，所以那个每个行业属性不一样的时候，所以这个就是说我们在研究斗数的时候，你要知道一颗星，哦，你要知道这颗星在人事时地物的演绎的时候，哦，怎么样去表现是最好的，哦，是最好的，哦，好，巨门星在砍彩的时候会有这样的一个现象嘛，哦，就是说以口为业啊，研究得彩啊，哦，或许赚一些是非彩嘛，哦，有是非彩啊，是非如这啊，我赚的是如这啊，哦，这个就是以这个星去演绎的时候就很清楚。哦，那如果在谈事情的时候呢，哦，巨门星呢，哦，就是跟赚钱的时候呢，有时候就是有一个一体两面，哦，以这个星的特质去从事的行业，哦，那很清楚，不管巨门从事什么行业，哦，如果他跟研究有关，他就能够怎么样做的得心应手，哦，研究有关。那如果跟口才有关的时候呢，哦，难免都会有，哦，可能以口为业会做得很好，但是难免多少都会有与人相处的时候呢。有一些这比较容易产生的争斗争辩，哦，对这样的一个情形，哦，在巨门的身上就比较容易发生。所以星性如此，我们就很清楚说这颗星该怎么去演绎它。我跟你讲，把巨门当一个人，我就认识了这个人，这个人哦，这厉害，足巧，哦，很聪明，看事情很快，怎么样呢？哦，研究心很好，好优点在这里嘛。哦，然后呢，哦，很多很多研究心非常好，然后呢，斗志很强。那缺点在哪里呢？哦，爱跟人相争啊，要争到赢啊。哦，啊，平常你什么代志哦，就要追根追研究心的相反的追根究底了啊。哦，要是很多事情呢，人与人相处的时候，追根究底不一定是好的现象啊。哦，尤其在六亲，越亲的人呢，越喜欢追根究底呢，那绝对是一种形象。哦，所以它的好坏就是这样一体两面去做表现。哦，所以这颗巨门星很多哦，各位。斗数同好有学过，哦，一些星耀派的那种，哦，星耀的时候呢，都给他下了一个，哦，不好的一种星耀的用法。那其实我们要比较用所谓属性的方向来看星，把世间拢一定好人歹人啦，歹人嘛好一面，好人嘛歹一面啦。哦，煞星也有它优点的地方，那吉星呢也有它，哦，不好用的地方。所以我们研究斗数的时候，你一定要了解这个面，千万不要用好坏去把它记一个单项。哦，那今天陈水扁先生能做到，哦，总统，当然这个不是巨门星代表能做总统，而是这个也很还有行运的问题。巨门星他因为他的特质，因为他什么？因为他斗志强，他好胜，哦，因为他的研究心强，哦，因为他喜欢争，他的争斗心强，他能够怎么样杀出一片怒来。哦，在这个整个政治环境里面，哦，同事律师开始从政里面，斗志非常强，才能够走到这个位阶。他是因为有巨门的特性去当上总统，而不是因为巨门星就是可以当总统，哦，不是这个样子。所以各位在学的时候，一定要抓住星的一个特色。哦，这里两个做总统，你想要怎么样？哦，就像每一个人，哦，每一个人的人格特质不一样，他按照这种人格特质去发展，哦，然后呢，当然就是说这中间，哦。会成就还需要行运的配合啦，还需要行运的配合。但是，哦，最起码人格特质就是我们研究星的一个基本，哦，基本要了解的地方。好，我们来看一下巨门星，哦，它有化气，它的心干呢让它化禄，癸干让它化权，丁干让它化忌。巨门星不化科，哦，它只有化禄、化权，哦，跟化忌。那我们来看一下巨门星的星星是这样，哦，它一个主要主体的星星在这边，我们刚才都已经跟各位报告得很清楚了。那我们来看一下心干化禄的时候呢，研究星、是非星、哦、口才星，哦，巨门星就下一个柱形，啊，暗星、是非星、口才星、研究星啊，这一颗星呢，哦，化禄了，成熟了，圆满了，丰收了，哦，所以呢，这个时候呢，巨门见禄的时候呢，讲起话来一定会比较圆融。他不哈来啦，哦，巨门星在讲话有时候蛮力，讲来啦，哦，追根究底的这个讲来。那化禄的时候呢，化禄下去的时候，讲话就比较没有那么犀利。他那个犀利，哦，不是说不犀利，那个犀利是见圆融了，太硬啦，哦，太硬啊。所以呢，巨门化禄的人呢，讲起话来，哦，
就是犀利度哈，较硬哦，看啊，你没有化禄之前，可能眉角较窄，哦，眉眉角较窄就会伤到人。那化禄以后，讲话比较圆的，话比较圆哦，那个是在人的方面的表现。巨门化禄的时候呢，如果在谈事情，就是研究得到成效了嘛，研究得到丰收了嘛，哦，在谈事情的时候很清楚啊，哦，这个时候就不主人与人，不主人的问题，在主事的时候呢，研究星、智慧星呢，哦，这个暗星、口才星得到嘛，这一颗星得到成效了，得到丰收了，哦，那，啊，你就看动到哪一个方面的事情，哦，那怎么个丰收法？丰收在感情还是丰收在事业？哦，啊，因为我们只是化禄，要进入到什么事情才会清楚。好，如果是化禄，巨门化禄，哦，如果在谈财的方面就很清楚了啊，哦，可能我研究得财，哦，是非得财，哦，口才得财，哦，这个就方向就很清楚。那这个就是一个巨门化禄的一个作用。好，癸干让巨门化权，哦，巨门化权它是一个口才星啊，巨门呢化管理功能哦，公为以公为给他上，巨门有讲话有权威嘛。权呢是茂盛啊，是权力是执行啊。哦，巨门这一颗研究星，这一颗口才星，这一颗思维星呢，它有了茂盛，有了执行的能量的时候呢，哦，尤其是以口才来讲，讲话有权威，哦，恭维谨告的威严感，哦，增加权威感，哦，或者是说他讲，因为化禄跟化权差异还蛮大的，化权是指一个力道，化禄呢是一个成熟，哦，巨门权，哦，有时候我会把巨门的属性。再把它加扬的更有，他因为他增加权力了嘛，讲的有时候呢，巨门权的人，巨门权的人呢，有时候讲话也会得失的，哎，一点点跌西凉了啦，哦，这个得罪的人他自己有时候不晓得，因为他的巨门权的展现呢，会展现出 power， 哦，因为权一定会有一定的权威感。那巨门星这一颗星是研究星，研究星的权威感，口才星的权威感会架构在哦。架构在他整表现那一种所谓研究是非争斗哦，给他一种 power 哦，所以巨门权的人呢，有时候哦，你要看他配局好不好哦，如果不好的时候，巨门权的有时候让人感觉这一颗巨门哦的是非值提得更高哦，那如果好的时候呢哦，他整个大概怎么样？他在事情讲好的时候呢，他这个属于有权威哦，他是巨门主口的时候讲出来是有权威的哦，巨门的哦。但是如果在讲是非的时候呢，研究是非的时候或追究是非的时候呢，巨门权的咄咄逼人，有时候会让人受不了，哦，所以我们要看他用你哪一方面，哦，谈人的时候当然就是因口，那如果在谈事情面的时候呢，就是代表他哦执行有力嘛，哦，研究的事情很有力道，会有成效，展现出力道，哦，然后呢在谈财的时候呢，也适合以口为业的，哦，恭维无款，但哦这个以口为业赚到钱，哦，那要看是从事的什么样的行业，哦，那。巨门的权，如果要谈财的时候呢，一定要带有研究的专业，哦，带有研究的专业的时候，那个权表现出来的时候呢，才会顺畅。那如果研究的专业不够的时候呢，哦，那会变成是非的专业的时候，哦，是非不能谈专业的，哦，除了说法律以外，是非的权的时候呢，会展现出来，常常会有人际对待不良的一种现象，哦，这是巨门星，哦，巨门星癸干的化权，巨门星丁干化忌，哦。丁干让它化忌的，化忌是什么？约束、集中、破坏了嘛？哦，这一颗研究星，这一颗是非星，这一颗暗星，哦，这一颗口才星，已经破坏了、集中了，哦，所以呢，会产生了什么作用？巨门破坏的时候，有时候这种它的怎么样？它的那种值破坏掉了，不对，巨门难拽光尾哦。化忌的人，有的人就不太讲话，哦，不太讲话。那，啊，有的人呢，哦，就是说。这个叫做巨门被破坏的象意，不太爱讲话哦。那有的人呢，就什么，就是会讲错话。巨门忌呢，讲话会变成讲错话哦。所以你要看它的展现在什么地方，破坏的象还是约束的象。巨门星如果化忌的时候呢，还是很善于争辩哦，很善于争辩，研究星很讲善于争辩的人呢，通常哈，哦，会有化忌的灾难。哦，所以说巨门星如果化忌以后呢，巨门的特质还是非常明显的人呢，那可能他这一辈子一定会有这些灾难。哦，这个时候的忌呢，会变成他这辈子一定会有是非的伤，或者是口才伤。哦，因口造成口业而伤。哦，这个你说这个忌的演绎的时候，你要知道它是展现在哪一个方面，因为所有星化忌表现的象意哈，哦，差异最大。哦，他会用约束的现象或破坏的现象。或根本没有改变，
忌呢，根本都没有改变的时候，忌就会被代表说他的，如果进入到命宫的时候，代表他的个性上可能就是会有代表这样的一些灾难。哦，这个就是巨门星哈化忌的时候。那巨门星化忌，化忌的哦，其实哈，如果在这个研究方面的话，是一种好的现象，因为忌是主一种技术。哦，巨门星化忌在集中一点研究的力道很强。哦，本身忌就是代表专业技术的方面在走的，所以呢，巨门又是一颗研究星。哦，所以巨门忌的人呢，适合在做单点研究。哦，他不适合做广泛的研究了。哦，因为忌都属于都要有集中。哦，集中的时候单点研究，他可能在某一个点上呢，看看，因为他的研究特质集中了，所以呢，他可能在这个点上呢，研究到非常的好。哦，那巨门忌的特色，如果在人的时候呢，巨门的特性都没有什么改变的时候呢，巨门忌通常就会有一些灾难。哦，会有忌之伤，会有忌之伤。哦，这个是巨门哦碰到化禄化权哦化忌的时候一个作用法。那我们再来看巨门星，哦，巨门星，我如果用一种比较贴切的哦讲法，巨门的研究精神，我如果用一种比较哦比较白话的哦一种隐喻的话，可能各位要很清楚，因为刚才有讲过，它有点在这边，有点在哪边，有点在研究，有点在怎么样，所以有点在怎么样，它的斗志很强，啊，缺点呢可能就是会有一些哦善争辩呐，啊，哦这个就很这个事情都是一体两面的，哦，就好像如果以巨门星来讲的话，巨门星的人，他可能，比如说他今天，他从甲地坐乙地，坐到乙地坐计程车，哦，他这一趟他已经很熟了，哦，他很熟的时候呢，他这一趟计程车，坐一趟就是100块，那哪一天呢，坐到一辆计程车呢，到了那个地方呢，哎，刚好是110，这个时候巨门星的人是不会善罢甘休的，哦，他一定会跟那个计程车司机据理力争，因为是非要明辨嘛。哦，谁是谁非要明辨，哦，有很多人呢，哦，因为5块钱、10块钱而已，啊，算了啦，不用计较了。那巨门呢？因为什么？我一定要追究是非，谁对谁错一定搞明了。哦，所以呢，可能呢，重新再做一趟呢，哦，他宁愿呢，为了那5块、10块呢，再花100多块呢，重新做一趟，我坐别台看看给你看。哦，那为了要证实什么？为了证实谁对谁错。哦，这个就是他一个人格特质。哦，所以呢。巨门星的时候，对巨门星的哦优缺点的演绎的时候，都会在这个点。哦，他的斗志很强，也是因为他想争。他今天呢？他今天哦有是非现象的时候，也因为他想争。哦，叫做我会去明辨是非，但是终究我可能也是带有是非之，也会成为是非之人。还有，我再解释一下巨门忌的作用。哦，巨门忌哈，如果转成在讲谈事情的时候呢？他如果变，他在行运法里面变成了巨门的伤害的时候，哦，因为巨门星是斗志强，所以巨门忌在我们整个行运法伤害的时候呢，会变成一种叫做丧志，哦，我的志气呢上掉了，没有了，失节了。巨门哈，哦，在心性的时候，心性伤的时候，就是说我的那种哦斗志强，善表达，我想冲刺的哦，想要表现的要。哦，往上的力道呢，那一种冲刺的力道呢，没有了。哦，巨门的那个研究精神没有了，巨门的哦斗志没有了，这个时候就是很重要。巨门忌哈，哦，在行运，啊，这个人行运走到这边刚好天干化忌，你有财工这里来哦，刚好给啊出了一个问题。我们先不谈事情面的是非问题，在心性，我的志气上掉。哦，所以这个是我们在谈人的时候，你要知道巨门星行运碰到天干的时候。哦，那很有可能就会让他丧志，哦，很有可能就因为争斗的心没了，哦，化忌了嘛，争斗心没了，哦，那一种，哦，要往上努力去研究的心没了，这个时候整个志气就荡下来，哦，然后事情面的灾难归事情面的灾难，哦，在心性面的一种转变的时候呢，就会有这样的一种现象，哦，好，这个就是巨门星，哦，巨门星它的，哦，一个属性，我们要先抓住这个属性去演绎的时候呢，哦，你就知道说他今天碰到了其他的星曜，他今天化了气，跟其他的主星碰在一起的时候，会产生什么样的一种现象？哦，这个就是巨门星的属性，要先抓好。哦，待会我们再来看巨门星，哦，跟那个护星在一起的时候产生的一个作用。巨门星刚才我们谈到，哦，在人的表现方面，哦，这些哦，是非化气为暗，研究主口才。哦，斗志强，哦，这些方面呢，都是在表达一个人。那
巨门星哦，如果在表达事情的时候，哦，在表达事情的时候，我们刚才人谈很多，哦，那如果现在在谈事情的时候，巨门星哦，通常在整个事情的演绎方面，哦，只要碰到了问题，很容易跟哦是非或者官非哦，见到了官府，见到了天行哦，都会有官非的现象。就算没有见到任何星，巨门星本身就是一个主是非的星，因为这时候它的是非不是用在人，而是用在事情面的时候呢，哦，叫做那件事情轻者有是非，哦，那重者呢可能就是会有一些官非，哦，甚至碰到了天行呢可能会有牢狱，哦，这个都是在事情方面的演绎，哦，那好的现象，哦，当然就是它，因为它是一颗研究星，哦，它一个是非星，好的现象呢就是我，哦，可能因为研究，因为是非，明辨是非而得到一种成就，哦，很多我刚才讲了巨门星很多人适合从法界发展，从法界发展的，尤其是像律师哦、检察官、法官哦，当一个律师的人呢，他的行运呢碰到很多是非来找他的时候呢，代表他生意很好。那如果你不是从事法律业的人呢，你刚好你的行运碰到很多是非来找你的时候呢，那你就可能要常常上法院。律师上法院有钱赚啊，一般人上法院都是会有一些麻烦的哦。一般人上法院有钱赚的是比较少啦哦，不过那要看事情的形态。所以呢，就是这一颗星为什么说啊，从法律走法界会比较好啊？最主要它是由是非演绎而来，哦，有它的特性，研究特性，有它的是非特性，哦，去表达说，哎，啊，一个人从事哪一个方面，哦，是什么星的属性，去从事什么方面比较容易获得哦比较好的一种发展或好的一种表现。那我们来看一下，巨门星如果跟一些木星在一起的时候呢，会有什么样的一个现象？好，巨门星碰阳火。羊驼星是什么？六煞四煞星，哦，其中两颗，哦，羊驼是属金的汉星。巨门星的特性，如果喜欢争辩，喜欢争斗，哦，它的这种特性比较鲜明的时候呢，在碰到羊驼的时候呢，哦，这种哎，你个性拢看起来，在个性都比较麻烦。为什么？喜欢争，然后一个硬，哦，这个等于是什么？是非星拿刀了嘛？我哪这个不赢，我可能会一刀就被落呀。哦，这个个性呢，哦，这种巨门星如果在谈个性的时候碰到羊驼。这个都是会提起汗，哦，那所以呢，通常很多人呢，就是在啊、哦、青年时间巨门碰羊驼哦，甚至碰火灵都一样哦，这些哦这四煞星哈、哦、的那个作用基本上差不了多少，好、哦，羊火让巨门汗，火灵让巨门有杀气，让巨门暴躁，哦，所以呢，巨门的特质如果表现在喜争斗，哦，表现在斗志强的时候呢。这四颗星是一种很好的推力，哦，我冲刺斗志强的时候呢，我能够怎么样？我拿着刀拿着枪开天辟地去继续怎么去研究去冲刺，但是通常呢，那只是在某一方面会论好，哦，重点是巨门星这颗星呢，如果因为人哈、哦、在这个哦人所处的环境一定会怎么样？一定需要跟人接触，哦，不管你怎么去开创怎么冲刺，你的事业做得怎么成功呢？终究要跟人相处，所以巨门星碰羊驼碰火灵的人呢。通常呢，在人际相处方面的话，通常尤其是青年时间哦，青年时期呢，都会碰到一些非常哦，一些人际伤害非常多哦，然后慢慢去淬炼的时候，才会慢慢做修整。但是因为有这样的本质在的时候呢，总是都会有哦，那个个性上哦，都会有比较喜争斗，然后又很强悍的表现哦。所以呢，有一个互文叫做巨火阳哦，就是说啊，巨门碰到了火星景阳。哦、叫做自义格，终身自义格。自义格的意思就是主杀给了主杀、哦。因为我这个时候必须要加上一个所谓巨门化忌。我刚才有讲了，巨门化忌的时候呢，上至了嘛，哦，想未开啊，啊，想未开啊，因为擎羊跟火星呢，又让他怎么样？让这个想不开的人呢，他的那个斗志呢，已经上了以后呢，他也俩雄俩怀呢，啊，干脆就结束掉人生。所以巨火阳的这种那一种自义格呢，是一种所谓心性之转，哦，心性之转来产生上智而产生的自杀。你刚刚说啊，我是觉得斗志很强的人，然后我觉得也就没有什么希望的时候呢，何不去结束一生？就是这种巨火阳的自义格是这样演绎而来，而不是说碰到巨火阳就一定会自义，我行运碰到或者本命格也碰到，就一定会有就细阳的主杀官。很多很多那个斗数的研究者，哦，把那种格局都把它定下过。哦、你们要了解它故中的原理，它故中的原理，它只要不上智，它的冲刺力很强，这种两波不能阻塞的。
哦，这官长斗智非常强的人绝对是不可能。哦，所以如果巨门星呢，他你已经看到上智的时候呢，他碰到四煞星的时候呢，这个时候尤其在命宫，在福德宫的时候，潜在星性的时候呢，那种智力格的那种现象就会跑出来哦。好，这个是碰到羊头火灵哦。那如果碰到化，再碰到化忌哦，再碰到天行，再碰到官府的时候呢，哦，通常因为哈、哦，因为是非而引动的一些哦四煞的灾难，还有一些官非哦，可能呢天行还会带来牢狱之灾哦。这个就是说不好的方面的时候会表现这样。基本上巨门碰到羊头火灵的时候呢，在个性上哈、哦、都，这种人的个性都看起来了。哦，个性都属于比较不好相处的人哦。那我们来看一下，巨门碰到了地空地劫。巨门碰到地空地劫的时候呢，哦，在个性上就是属于好的人啦。哦，我可能呢，空姐失掉了巨门的性了嘛。哦，我这些是非呢，我这些好斗呢，可能就会降下来。哦，当然呢，可能也会把他的研究心，把他正面跟不正面的全部都会降下来。哦，都叫起来，啊，地门的气较无遐明显啊，嘛较无爱甲人争，啊嘛较嘛，我嘛较无爱，嘛研究心也比较没有，冲刺力也比较大的，哦，但是在做人这一块呢，绝对是比较好，哦，巨门的那一种喜欢跟人家争辩的那一种性格呢，一定会降下来，哦，一定会降下来，哦，这个是巨门碰到空劫，哦，但是好，空劫星的作用就是整个，它是把整个星都全部都失掉那个力道，巨门是研究星，巨门碰到空劫的好处在哪里？就是要看他这个研究心，研究怎么去表现。因为地空地劫星呢，是一种，各位我之前已经跟你们介绍过很多次了，地空地劫是一种非常聪明的智慧，但是那智慧比较不稳定，很容易天马行空去想。天马行空去想，这个时候呢，如果能够跟巨门的、哦、研究的特性结合的时候呢，但是因为它是属于一种比较不稳定的研究心，所以呢，很比较适合做一些发明。而且不是做一些比较稳定的行业去做研究，哦，做一些比较发明性的，哦，研究的东西，申请发明，申请专利，哦，这些可能他的那种智慧的力量，可能很多人，哦，研究的方面的力量，可能很多人比不上他，哦，这种巨门碰到空姐的时候，如果看到，但是这种研究的力量会在所谓天马行空上去表现，哦，这是巨门碰到空姐的好处。哦，那不好的地方呢，就是把它已经失掉了巨门的一些哦一些斗志一些哦力道哦，它的整个往上哦往上斗争斗的力道啊、哦，这些会失掉一些哦。那当然了，在做人会比较好一点哦。我人就靠智慧啦哦，见到地空地劫的时候呢，哦巨门的那种争斗的属性就没那么强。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巨门星碰到了癸月哦，巨门星碰到了四那个癸月左右的时候呢，哦。就会稳定很多，哦，癸月星增加其贵职了嘛，哦，我进个安尼贵职的时候，吼，进个安尼贵职，我想要跟他争斗的时候，吼，我也会展现出贵气的，哦，那我展现出贵气，我展现出，哦，会站在别人的立场想，因为我是算是贵人啊，所以呢，我那个，哦，巨门的比较不好一面的表现的时候呢，就会怎么样，就会没有那么严重，哦，那巨门好的方面的表现呢，会提升贵人的职，哦，所以碰到了癸月的时候呢。叫做暗星有贵哦，暗中也不会贵。那自然，如果说这个贵气呢，有时候呢，会让这颗暗星比较不会想要去遮蔽别人的光芒哦，所以呢，它的那种正变性就会比较哦，比较没有那么犀利哦，然后也会展现出哈、哦，我是一个研究的那种贵气哦，那种研究的贵气。那斗志强，会表现在有时候呢，也是喜好助人的上面哦。我虽然哈、哦，我虽然哈。哦很喜欢去争辩，很喜欢去冲刺的时候呢，但是呢，我要明辨是非，我要跟他争辩是非的时候呢，我也会有带着什么帮人的心呐、啊，哦，这个时候呢，就让他巨门会增加一些贵气啊、哦。那巨门碰到左右的时候呢，一定什么，一定会比较圆融，哦，左向右向进来的嘛，左右是在讲什么？讲一种所谓哦，提升他的能力嘛。哦、比较周延的行事嘛，做人比较圆融啊，左右是化气为善啊，它是一种善心嘛，哦，会圆融巨门的尖锐，哦，巨门星如果巨门星没有事的时候，但是会表现起争辩的时候，那会表现比较尖锐，这个左右呢会比较圆融，哦，这样所以巨门星基本上见到癸月跟左右都是一种、哦、不错的现象，哦、让这个巨门星往好的方面发展，左右星又能够提升巨门的能量。哦、所以呢，巨门的才华，正面的才华，这个时候见到左右还会再提升，哦，他的研究力量，他的聪明力度，哦，都会再提升。
这个时候呢，哦，见左右呢，巨门的那种哦好方面的特质会再扬出来。哦，好，那我们来看巨门见到了苍穹，巨门见苍穹，巨门是一颗研究星啊，是一颗哦，是一颗哦斗士力很强的星啊，它也是一种智慧星嘛，因为它属水。但水主智哦，主智慧的智，所以就要是讲跳一天，碰到了苍穹，哦，苍穹是智慧星嘛，是文书星，聪明度绝对没问题。但是呢，苍穹本身呢，哦，它是增加智慧而已，哦，不一定会增加它的圆融，会跳你啦，简单也跳啊。我本来巨门就已经很聪明了，再加苍穹，所以这种聪明的组合是一种非常好的那种研究的组合，哦，但是呢。苍穹并没有办法把巨门圆融，所以呢，有时候巨门碰到了哈苍穹，是一种舌辩之事啊，吼、哦，要去辩论啊，去参加辩论比赛什么这种人哦，通常要辩赢他的人很少，哦，巨门的那种口才哦，那种善表达哦，口才辩捷的那种角度，碰到苍穹的时候，他的智慧反应又更快，哦，非常快，所以呢，巨门尤其是我们碰到文曲的时候呢，那个叫做。你哪里没刚好没？哎，哪里被攻到一套得力哦？你可能一点广博力道都没有。他的反应快，他的那一种哈，他的反应快，口才犀利啊，这个是很好的辩才，非常好的辩才啊。所以呢，巨门碰到了苍穹的时候呢，会变成说这些能量会在增加，聪明度会在增加。这个时候呢，哦，这个时候呢，要看苍穹化气或巨门化气哦。如果是巨门化入，巨门化入，那可能会怎么样？这种增加其圆融嘛，增加其圆满，增加其好缘。这个时候呢，会讲出来的话，会尽量往好听的方面去修饰。哦，那如果是化忌的时候呢，这个他变出来，他因为他聪明，他的聪明反而会去讲错话。哦，反而会去讲哦，巨门忌会讲错话。那如果碰到苍穹忌的时候呢，哦，苍穹忌的可能叫做口才很犀利，嗯，对，我嘛会变较对。哦，唔对，我嘛变较对，哦，因为苍穹本身，因为智慧有变嘛，智慧有变，可能在讲什么是唔对的代志，但是巨门气没有碰到巨门，巨门还是能够把它表达很好。这个时候呢，哦，我苍穹不对的事情了，哦，化忌也不对的事情的时候，我才表现出来的，我还是一样能透过我的什么舌辩之功，透过我的哦斗志强，善口才犀利的时候，把它哦唔对会讲到对。但是这个是在属于一种行运法比较用到，在本命法的时候，你要观察它的那种哦，巨门忌的属性或者苍穹忌的属性。哦，好，巨门碰到苍穹的时候呢，如果讲桃花的时候，都会比较麻烦哦，因为苍穹是一种秀气之星，苍穹也是桃花星。哦，那巨门呢，本身它属暗水，它也有一定的桃花值。哦，巨门星它是比较暗星，它通常巨门星也会有一些暗缘。见苍穹的时候呢，比较容易有桃花方面的事情，哦，比较会有桃花，因为它的整个吸力表现呢，会很容易吸引到异性，哦，因为口才无碍嘛，哦，那碰到苍穹的反应呢，反应一流，口才无碍，哦，那一种整个才华会扬现出来的时候呢，很容易吸引到异性的那种哦欣赏，哦，很容易，所以呢，巨门碰到苍穹的时候呢，通常哦桃花运会比较重，那好不好要看化气去变化，或者是行运去变化，哦，好。这个就是巨门碰到了六吉星的一个作用。那刚才我们有讲过嘛，巨门如果是碰到天蝎或者碰到官禄的时候呢，哦，这个时候呢代表说哦，巨门星可能会跟官灰或跟牢狱哦，在谈事情的时候会有一些这方面的那种磁场相连。哦，如果行运刚好化忌的碰到了官灰的时候哦，这个时候有时候叫做官灰难免哦，就是让你度掉。让你度掉，那就要看哦，看那个事情的严重性。加上天显的时候呢，有时候呢，这种官位呢，代表说牢狱之灾的相意会很明显啊，牢狱之灾的相意会很明显。好，这个就是巨门星哦，跟护星产生的一个作用哦，护星产生的一个作用。那所以主要还是要以巨门星的属性，巨门星的属性抓准了以后呢，啊、哦，护星去改变它什么，或增加它什么哦，这个就是你们学斗术的时候呢，很重要的一个逻辑跟观念。哦，要把这个星的主体星性把它抓好。那我们再来看会影响巨门的另外一种叫做进入地盘宫位跟哦跟那个哦紫微星系的哪些星哦成同宫道哦，这样也会影响到巨门嘛。因为双主星的时候，因为主星的位阶是一样大，两颗星同宫的时候，两颗星的力道都会有。那我们来看一下
巨门在子午位是独坐，哦，对宫是天机，哦，巨门在子就天机在午，巨门在午的时候天机在子，那巨门跟天机，哦，在卯酉的时候是同宫，哦，那独坐的时候呢，代表说我的巨门的特质很，刚才依照我们刚才介绍的时候很明显这样去演绎，但是我是面对到一个天机主动的一个环境，我面对那个环境去变化，哦，那巨门天机同宫的时候呢，代表两颗星。哦，同宫叫做同宫已经融在一起了。天机是一种智慧星，机具格的人呢，哦，叫做鬼才啦，叫做滑头脑的英流。天机谈运作，天机谈心智之转，哦，一起稳作天啊，它是一种智慧星。那巨门是一种暗星研究星，哦，口才星。所以呢，这一组组合呢是一种哦非常反应非常快的组合，哦，所以你要看。当然，这巨门星也会有可能也会化忌，天机星也会化忌。你哪一颗星化忌啊？哪一颗星有化忌？以哪一颗星的主力比较强？那这两颗星融起来的时候呢，叫做反面会一流。这种星的组合呢，在所谓青年期间都是属于哈一种哦，尤其在读书的时候呢，都是属于一不爱谈恋爱，一两被讨厌应该讨不了哦。那看他会出来的局是什么局，就是他要理解一件事情，要想要读个书，对他讲这个都蛮简单的事情。哦，但是不代表他就一定名列前茅，因为一夜不进一夜被谈。哦，因为机关走好有时候蛮这样高贵，机具格的人呢，有时候来讲，因为很活跃，哦，因为巨门星呢，有时候又怎么样？巨门星的暗星哈，碰到天机的运转，有当时啊哈，就是说他的活跃性呢，不一定说他就一定要在整个，那个读书方面，他要把它表现得很好。哦，要看哪一颗星有力道。基本上，如果只要巨门比较有力道的时候呢。哦，通常他的研究性质比较高，所以呢，在学生时期的时候呢，哦，书通常会读得比较好。那如果天机有力道的时候，就未必了，哦，就未必了，因为要看天机哈，因为天机碰到六级六煞的变化比较大，哦，所以但是这组星是基本上哈，就是属于哈一种很聪明的一种组合啊运转星。那我们再来看哈丑位，哦，丑位跟辰戌这两个，这是四木库嘛，哦，辰戌丑位是四木库。刚才我们谈的四木嘛，也是。哦，沐浴位，哦，桃花位，哦，好，所以呢，当然桃花位的时候，这个巨基格的人呢，哦，就是说，哦，有当时啊，哦，这个天又是天机星化忌的时候，那个，哦，这个青年时期，哈，哦，就爱谈恋爱了，那也缘分也赶快炸了，哈，哦。如果天机星如果在会桃花星的时候，因为天机星成熟在青年嘛，哦，因为天机星是乙木嘛，哦，所以他成熟在青年，所以这个时候天机星有力道的时候，哦，可能就是因为会在读书的时代呢，就会炸。人较早当哦，啊，切就较不爱当。如果巨门有力道的时候，是它是本身就比较不会，因为一定要研究的物件研究较好哦。好，这个是机具格哈，哦。那我们再来看哈，哦，同具格，在丑位宫跟辰戌宫位的来讲的话哈，哦，这个就是哦同宫跟对宫的关系嘛。丑位是同宫，同具呢，因为这两个都属水哦，所以呢，基本上呢，天同是福星啊。哦，同巨格的呢，天同的福星呢会比较柔化巨门的那个尖锐，所以同巨格的人呢，哦，巨门的特性比较不明显，因为有天同这颗福星把它柔化。哦，如果尤其是在天同的力道是比较强的时候呢，哦，那巨门刚才我们谈的那种现象全部都会降下来，而且天同那一种比较哈慵懒，哦，那一种比较哈较轻彩也显得又来。哦，所以同巨格的人呢，基本上就是属于那个哦，属于是哦，巨门之性扬出来的现象哦，是会让它最降低的哦，最降低的哦。那在辰戌位的时候呢，它是对宫关系，对宫关系的时候叫做我的本质，巨门的本质一定有，但是我面对天同的环境的时候，有时候我面对的环境我会比较柔一点哦，我就比较不会那么强悍，我就不会那么喜欢争辩哦，那个叫环境会来慢慢压制我哦，或环境呢慢慢会让我去柔，环境有柔化我的功能。天同是福星，有福化柔化我的功能，哦，那但是我的本质，因为我同宫跟对宫的关系，你们要搞清楚，哦，一个叫环境所引动，一个叫本来就融在一起的，哦，这个是不一样的，哦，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它在衍生四害的时候呢，它跟太阳同宫或对宫，在衍生位是同宫，哦，在四害位是对宫。巨门跟太阳在一起的时候，我们先了解一下哈，哦，这两颗星哈，哦，太阳星是明亮之星。巨门星是暗星，巨门星它的暗星的作用，刚才我有解释过了，它会去遮蔽别人的光芒。那太阳星如果在
引弓的位，引弓的位置呢是比较有力道的，因为你桃多被出来，沙袋冒火掉，哦，去日要东升。那在那个升的位置呢，下午三到五点的时候是太阳要下山，所以呢，这个时候呢，得地的太阳，哦，得地的太阳会怎么样？会让巨门的暗星，会去掉巨门的暗，好，哦，以后巨门的那个暗星的暗的作用，哦，降低，也看别干怎，哦，那太阳有力道的时候呢，哦，太阳是一个光明之星嘛，哦，很明白，这个时候呢，它巨门的那一种，哦，善争辩、善表达，哦，那一种喜，那一种，哦，喜欢跟人家争是非的那一种角，那一种现象呢，会降下来，哦，但是呢，研究心一定会保有。太阳跟巨门的时候，这两颗一明一暗的星的时候，哦，在一起的时候，如果太通常太阳星如果在得地的位置，哦，太阳星的力道都会展现的比较强，哦，你看的东西太阳的个性比较多。那巨门星呢，会依附在太阳的身上的时候呢，它会表现出，哦，会表现出，哦，这一种，哦，主口爱恭维，我很有明亮的个性，我怎么样，我喜付出的个性呢，那么我很喜欢表达，我很喜欢表达的时候，所以巨阳格的人呢，有时候呢，巨阳格的人呢，就爱恭维，哦，可以取用给天，哦，都要做爱表现。啊，巨阳格的人呢，因为，哦，他的行为通常会有太阳的行为，哦，然后呢，会有巨门的个性，哦，我有做光明面的，我有做光明面的现象，啊，我嘛是做付出的现象，但是我嘛是做爱踢，我嘛做爱跟人讲，我也是会有怎么样，会有什么事情要清楚明白。哦，所以这个就是格局不一样的时候，哈，变数就不一样，哦，因为你碰到什么星的时候，它会增加了什么力道。那在四害宫位的时候形成对宫的时候呢，太阳在这个害宫是完全没有光亮的嘛，所以呢，巨门跟太阳，哦，在这个两个人呢对调的差异很大。巨门在四宫的时候属于巨门在四宫的时候太阳是没有力道的，哦，太阳是没有办法驱暗的时候，那所以呢，巨门的本质会很强。哦，它的好坏都会很强。那如果巨门在这边，太阳在四宫的时候呢，哦，那个四宫的太阳是有力道，哦，是能够驱暗的时候呢，所以巨门星的本质可能就会，哦，那种暗的特性，哦，遮蔽别人光芒的特性可能就会降下来，哦，降的比较低一点。这个就是，哦，巨门跟太阳，哦，在人生四害同宫跟对宫的一种关系，哦，因为那个叫做我。对宫就是我与环境之变，哦，这个就是在地盘宫位，哦，在地盘宫位，哦，太阳星、天同星、天机星这三颗星，紫微星这三颗星呢，会跟巨门同宫道或对宫，哦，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巨门星进入到，哦，十二宫位里面的一个基本相意。我刚才有谈过，巨门星进入的宫位里面，进入到所有人事宫位里面，哦，进入到夫妻、兄弟、夫妻、子女、朋友、父母亲。哦，基本上，哦，单巨门都不论家了，对待上都不论家了。哦，那因为人事宫位里面，哈，哦，它你要看很清楚，你要看是会吉，会禄全科，六吉星，哦，尤其是左右跟魁月，哦，化禄，哦，这个是这些进去的时候呢，就算不加来讲的话，都会有提升，就不没有问题，因为星进入宫位一定会有这些，一定会有会到星的问题。哦，那。你看它是跟太阳同宫，还是天机同宫，还是天同同宫？哦，基本上天同都会柔化。哦，那太阳呢？太阳同宫的时候呢，都会比较明亮了。哦，也比较不会这种现象。那如果再碰到哦化禄，再碰到哦魁月左右的时候，那都会哦这些可能哦争斗或者对待不佳现象都会降下来。哦，甚至都会因为嘴巴哈，哦，因为嘴巴讲的话呢而增加感情。哦，所以星进入到宫位的时候都会有些这些作用。那如果碰到了羊驼火灵，碰到了化忌，哦，这些来讲对待都一定会很糟糕了，哦，不喜欢的小贼，因为跟那个宫位的人都会有一些思维，哦，这个就是进入到人事宫位的一个现象。巨门星进入到财帛宫，进入到事业宫，进入到命宫，在谈不谈我的个性，而谈要赚的钱或者从事的事业的时候，我刚才有讲过，巨门星最好就是它是有一颗研究星，它是一颗思维星，如果它不能走法界路线。哦，他不能去走法界路线的时候，他最好是什么？是一个很得地的，哦，研究人员，他有研究上的专业，哦，他从事的是研究的工作，那就是一个得地的工作，哦，在财帛宫赚那种钱，在事业宫做那种事业，
哦，在命宫是因为我的心性去赚那种钱，因为我心性，因为我有巨门的心性去赚那种钱，或者因为我有巨门的心性去从事那种事业。命财官这个三合关系呢，所以它的角度不一样，面向不一样，看的角度不一样而已。哦，所以基本上都是谈我的宫位。哦，巨门星如果在谈身体的时候呢，哦，巨门星是暗水，巨门星比较糟糕的地方呢，就是哦，它主暗，哦，它巨门星在吉厄宫的人呢。中年以后呢，最好是定期检查，因为这个叫做很容易暗疾生成。哦，先讲他的心意，暗的青嘛，暗的用。我等我身体开始产生质变的时候，你根本不晓得。那青年时期都是比较好嘛，年轻力壮。中年过后呢，巨门星在吉厄宫的人最好都有定期检查的现象，因为现在这个医疗都很科学化了。哦，那另外一点，巨门是属暗水，哦，它通常会发生的现象，在五脏六腑里面呢，它都在比较主下盘。哦，比较主下盘，膀胱啊、泌尿系统哦，跟水有关的哦，这些方面。哦，那巨门还有一个现象，它主口，巨门先出了问题的时候呢，很多时候呢，口腔跟牙齿都会出问题。哦，在谈冷的时候呢，因为嘴巴讲出来有问题，嘴供出来牙齿亏。在谈身体的时候呢，嘴巴里面的口腔或者牙齿出了问题。哦，这个是在谈身体的时候。巨门星进入到那个迁移宫的时候，在谈一个环境嘛，哦，叫做一个思维环境。基本上哈，哦，这个思维环境，但我会面临一个思维环境，啊，这个思维环境里面哈，哦，汇集论是非，争斗是非哦，我于外争斗是非，我伫外靠呢，安尼讲，我伫外靠斗志强，我伫外靠呢怎么样？好，哦，主口好胜，哦，然后再分，我是碰到禄全科。碰到六行，还是碰到化忌，碰到六煞，哦，然后因为这样，哦，怎么样？我在外有所成就，或在外有所伤害，哦，就是这个一个就是迁移宫的一个作用的角度，哦，好，因为担心绝对不论只有坏或好，哦，不能这样，因为它会有配局关系，担心要论担心的相应，巨门主是非，巨门主研究，进入环境有这样的环境，啊，这样环境我是看遇到禄权，遇到四己来提升。来去遇到四煞呢，来产生一些官威，哦，来产生一些伤害，哦，这个就是一个配局的用法。巨门进入到田宅宫，哦，在谈家里面的时候呢，如果谈家里面的对待，那就是跟那个六星宫是一样意思，哦，就是说基本上对待都会比较，哦，比较容易善争辩，哦，靠死灰来加以，哦，对待关系，哦，那如果碰到了吉化，哦，这些禄全科是那个，哦，左虎右臂啊，那个魁月的时候，当然就是会极化嘛，极化就比较没问题。那巨门呢，在田宅宫有一种现象啊，叫做暗宅，化忌为暗嘛。如果在谈一种不动产的时候呢，哈，就是说，靠啊，暗中得宅哦，一好的现象哦，好的现象叫做哇哦，暗宅可得啦哦。那不好的现象呢，哦，有时候在谈暗宅。暗宅为师嘛，因为你还是要看配局啊，进入禄权或什么，或进入吉化还是进入凶化，哦，去做暗宅之德还是暗宅之师。另外一种巨门呢，是巨门是一种哦，属阴水，它是主是非。巨门在田宅宫的时候呢，如果碰到了阴煞，碰到了化忌，如果现在谈一种所谓家业传承的时候，很多正印子里面呢，都代表主魂会出问题。哦，就是讲，因为这暗也没属灰，这是天灾位，哦，这个碰到了什么？碰到了天行，或者碰到了阴煞，哦，这些都有在谈论到哦，可能会跟哦天灾是风水有关，二等家会跟你的你的招魂，这些蛮多的经验，这个是一个哦是非的那种演绎成我们的家运传承上，哦，会有这种现象。巨门星进入到福德宫，哦。这个代表什么？研究星，哦，研究星进入到所谓兴趣位了，哦，福德是在谈兴趣、潜在心性，哦，所以巨门进入到福德宫的人呢，哦，伊的兴趣跟研究很有关系，哦，伊最爱研究一寡有诶无，啊，最爱研究一寡有诶无，哦，因为巨门在进入福德的作用，绝对哈，因为潜在心性里面哈。兴趣之所然呢，都很喜欢做一些研究。那至于研究什么，哦，可能要去跟他配局，哦，要看他配到什么星，往哪一个方面去做研究。哦，那巨门星在福德宫不好的象意就是说，哦，如果巨门星它转成一种所谓
旧制之师上制的哦，之前我有跟各位讲过哦，转变成一种新制之变的时候呢，上制的时候呢，巨门星如果在会煞的时候呢，哦，这个就是很清楚的一种哦，上制想不开哦，会有这种现象。那跟天机的那种哦，脑筋锁死的那种角度不太一样，巨门哦一定是哦轨迹移动为啊，哦产生的一种所谓新制之变哦，那种是不一样的哦。巨门星哈，这个就是进入十二宫，人事宫位里面啊，人事宫位里面，刚才这个就是刚才有谈到，就是按照哦，它会喜或会煞再去分别啊。那巨门星进入到人事宫位的时候，最怕的是不好的象，就是哦，这个因那个宫位的那个人呢，哦起了是非呢，起了争斗，甚至说起了官非哦，甚至说起了官非哦，啊，有当时要亲人修个户外欢喜哦，这种巨门星会在人事宫位的时候会有这样的一种现象。好，我们往下看的时候，巨门还有一些争验哦，那些巨门的争验我列的蛮多的哦，那没有办法一条一条跟各位做介绍，但是这些争验就是代表发生过的事情，你们把教材啊，每一条再啊把它做一个阅读，这些争验呢会再提升你对巨门的一个了解哦。那巨门星呢哦，今天我就为各位哈介绍到这个地方。